在你再低一下头，我来摸一摸你脖子的位置。现在向这边侧头，侧头归位，侧头归位。Hello， 你好呀，欢迎来到查理的问诊室。你好，下一位病人，请进来一下。未婚妻，你怎么来了？你知道吗？我一上午都没有再看见你了。你一定是感受到了我强烈的思念，对不对？我们这么心有灵犀，所以你也想我了，才立刻出现在我面前的，是吗？我就知道。但是未婚妻，虽然我很想你，见到你我非常非常的开心，可是现在我们见面的地点是不是不太对啊？你为什么会在医院？快让我看看，是哪里不舒服吗？没有不舒服，那太好了。我虽然说很想和你待在一起，但是后面还有其他的病人，不需要为他们看病。未婚妻，你可以在旁边坐一会儿吗？就当陪着我了。未婚妻，你能来这里见我，我真是太感动了。那为了让其他的病人能更好的看病，请你在旁边陪我一会儿，好吗？什么？你身体有不舒服的地方？那快让我看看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未婚妻的身体怎么能不舒服呢？你说你感觉到脖子疼？OK， 那未婚妻，你先坐到那里，慢一点。好，你具体脖子哪个位置不舒服啊？你也说不清楚是吗？没关系，完美的查理会找到问题所在的。那现在你可以稍微动一下你的头吗？你就跟着我手所托住的方向移动就好了。那来，你的头先向这边移动一下，向这边，然后头再向这边移动，向这边，然后头再上下移动一下，先向上，对，慢一点。现在头有感觉到不舒服吗？抬头的时候脖子会酸是吗？好的，了解了。那来，你的头再向下低一下，向下低头。现在有感觉到不舒服吗？还是有一点。好的，我了解了。未婚妻，现在你再低一下头，我来摸一摸你脖子的位置。我好像知道问题所在了。我觉得你应该确实是病了，得了一种科技病。科技病就是和手机相关的。你是不是今天一直在低头看手机啊？果然如此，我猜一定是你太想我了，一定是一直低着头在看手机里我们的会议，对不对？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这也算是一种相思病，就是因为你一直低着头看手机，一直在看你的未婚夫，
给我准备的见面的惊喜，我特意装作不知道的样子。不过问问题，在见到你那一刻，我是真的非常的开心。但是没有想到，你竟然是因为身体不舒服来了医院的。那现在让我稍微为你的颈椎做一些调整。现在先来看一下，问题并不是特别严重。你今天午睡的时候，有感觉到入睡会很困难吗？那你在侧睡的时候，或者平躺的时候，有没有感觉脖子的某一个地方特别的痛？那你今天醒来的时候，你的脖子可以自然的转动吗？正常的上下左右的转动可以吗？好，那现在我先来带你活动一下脖子。在这期间，脖子可能会稍微有一些酸痛，不过你放心，等一下你的脖子一定会完全恢复的。现在来跟着我的指导，你先把你的头向前伸，微微的向前伸，很好，微微向前伸，向前伸。我来帮你按摩一下。我有问题，你可以先闭上眼睛吗？你睁开眼睛，我没有办法安心工作。你就当闭着眼睛休息一下。好，那你整个人先放松。谢谢你的配合。现在脖子再向后，向后。好，我来继续按压你的脖子。然后向左边，做得到吗？如果没有办法大幅度活动的话，你就轻轻地向左就好。接下来向这边，头轻轻地向右边移动。很好。现在我再来看一下你的颈部之外，肩部的肌肉。我先来看一看肩膀。肩膀有感觉到不舒服吗？你的斜方肌这里的肌肉好像正处于一个紧张的状态，你的肌肉需要得到放松了。还是刚刚那句话，我在帮你放松的期间，肌肉可能会有一些酸痛，但是没关系的。现在我来帮你按摩一下你的斜方肌，帮你捏一捏肩膀。整个人都放松下来，谢谢配合。
先是这边高这边低，很好。跟着我一起活动你的肩膀，这边慢慢的活动肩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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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活动肩膀。现在再来动一下胳膊，这样把胳膊抬起来，做得到吗？好，抬起放下，这边也是抬起放下。来，跟我一起活动一下，胳膊抬起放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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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两边同时抬起，抬起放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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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很好。接下来两边胳膊同时抬起，然后胳膊伸展，再回来伸展，再回来。来，跟我一起伸展你的胳膊，回去，很好。伸展，回去，伸展，回去，伸展，回去，很好。然后来这样转动你的胳膊，两边同时转动，让你肩颈处的肌肉得到放松。来，转动胳膊，转动胳膊，转动你的胳膊，转动你的胳膊，转动，转动，转动。好。现在我拖住你的脸，来，你的头这样先向上抬起来，抬头，很好，抬头，抬头，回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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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然后再来用手按住你的头顶，然后你向下低头，低头，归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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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现在向这边侧头，侧头，归位，侧头，归位，侧头，归位。另一边，侧头，归位，侧头，归位，侧头，归位，很好。现在来转动你的脖子，这是最后一项放松了。来，转动你的脖子，一边转动，我一边来为你放松颈部的肌肉。转动脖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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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转动你的脖子，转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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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接下来你再低一下头，我来摸一下你颈椎的位置。你的颈椎只有一点点的小问题，就是低头看手机所导致的。这个问题很好解决，完美的未婚夫会为你准备一些药，回去麻烦你贴一下膏药好吗？那未婚妻，我离下班还有一段时间，
在这期间，我会积极努力的工作，确保我会准时准点的下班。那你是想在这里陪我，还是回家呢？那微微，你起回家了，你一定要好好的休息。一会儿我给你开点膏药，你一定要带上，回去一定要经常贴。那我回家之后一定给你做好吃的。那就这样了，快回家休息吧。记住，不要一直在低头看手机了，虽然我知道你很想我。那走吧，没关系，拜拜了。